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。今天我们做不加阿胶的丝雾固元膏，核桃仁250克，用手掰成小块，能更好的压实。Pick the bad or the good, got a glass halfway. I know it's easier to hide it just to lay low. Not everyone in life has got a halo. I'm standing in the red inside a payphone. Just wanna break, no, I'm not gonna give in. Take a last shot, Michael J. Win. No, I'm not a robot, I'm in my own skin. Never get lost when thoughts pull you in. I miss the old you, we died with a purpose. All the energy around me felt nervous, scared I would pop off fast to the surface. Had to cut it off before you made me worthless. Torn apart, I've been torn and scarred. I had a given art, but now I'm thinking smart. I'm keeping up my guard, I'm hiding out. 侧面很完美，加糖做，天热会比较容易融化，用保鲜盒装起来，冰箱冷藏存储，不用添加剂，吃起来也不粘牙，芝麻核桃也会越嚼越香。喜欢试一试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。秋天空气干燥，咳嗽咽炎频发，多喝水的同时加点冰糖金桔膏，止咳平喘效果很好。大颗粒饱满的金桔是最好的选择。2把食用盐，反复搓洗，把表面的蜡和灰尘都搓掉。用清水浸泡10分钟左右。控水捞出来，切成薄片儿，也不用去籽。我用的是古方冰糖，直接撒在上面，反复的搅拌均匀，腌制1个小时。当看到有水出来，找一个不粘锅，我家用的是中餐厅同款3盒不粘锅，倒进去，开始熬冰糖金桔膏。最开始的时候不需要过多的搅拌，金桔本身的水分会被熬出来，慢慢的才会变浓稠。
这时候转小火，勤翻动，避免糊锅。一直熬煮到这种程度，粘稠爆团，颜色变深，就可以出锅。放凉之后，放在无水无油的容器里，喝水的时候来一勺，止咳化痰，理气通肺，健康安全无添加，老人孩子放心吃。闲来无事试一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。今天我们来做双茄蔬菜塔。土豆1个，清洗干净表皮的泥土，去皮儿；胡萝卜去皮儿。粗细尽量均匀的茄子1根，切片儿。土豆切片儿。如果土豆的直径比较大，可以等份成4份，大小和茄子基本相同。1碗清水，少许的白醋，茄子浸泡在里面，可以防止氧化变黑。土豆也是同样的方法。胡萝卜和角瓜同样切片，所有的切片蔬菜厚薄一致。西红柿2个，1分为2，去掉根蒂，切片。洋葱半颗，开始不要切断，然后再横着切，就可以切成洋葱末。大蒜切片，到这里所有的食材就准备好了。橄榄油热锅，放入西红柿、洋葱，煎出香味儿，放入大蒜，加盐和胡椒粉调味儿，翻炒均匀之后，倒入榨汁机中，打成番茄酱，倒在碗中放凉。放凉后的番茄酱倒在烤盘中，把表面抹平，或者直接用超市买来的成品番茄酱也可以。刚才切好的4种蔬菜依次排列摆放在上面，表面再撒一层海盐或者食用盐，加少许的黑胡椒粉，烤箱中从190度烤20分钟。双茄蔬菜塔，番茄酱酸酸的味道，加上蔬菜本身的鲜香，喜欢吃素的朋友或者不爱吃菜的你，一定不要错过。闲来无事试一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。今天我们来做冬瓜。冬瓜的味道比较清淡，除了炒着吃以外，还很适合做甜点。在1分为4之后，去皮儿去瓤。切成厚片。冬瓜的肉比较细腻，为了防止加热之后散开，可以切得厚一点。全蛋液、白糖、淀粉、面包糠。冬瓜片一面沾取白糖，吃起来不腻口，依次再沾取淀粉、鸡蛋液、面包糠裹匀。油温7成热之后放进去，中火慢慢煎炸。冬瓜9成是水，因此煎一面就能入口即化。当表面定型，微微发黄，就可以空油捞出。
冬瓜的水分很足，味道清淡，用来做甜点，烹饪简单，表皮酥脆，内里柔软，一层砂糖，甜而不腻。喜欢试一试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。今天我们来做饭菜一锅端，需要红薯淀粉和土豆淀粉1:1的比例，倒入和淀粉等量的清水。如果共用200克的淀粉，就要倒200克的清水。淀粉搅起来会比较的费劲，一定要搅到完全融化。切点小香葱和蒜片，4到5个大虾，用虾仁也可以。鲜虾去掉虾腔和虾腿，再在第3个关节处把虾线挑出来，冲洗干净。西红柿要2个，把底部的根蒂去掉，切成小块，下锅之后很容易炒到粘稠。青菜、小油菜或者是菠菜都可以。淀粉定置之后会有沉淀，要再次搅匀。打入2到3个鸡蛋，一直搅到和蛋液颜色一致，有浓密的小气泡出现。准备一个不粘锅，无水无油，直接倒入蛋液，快速的晃匀，等到蛋液慢慢的凝固。四周蛋皮翘起，轻轻的晃动不粘锅，蛋皮就会自动离锅。加入淀粉做蛋皮儿，吃起来口感 Q 弹。这种方法不用担心会失败。切成宽条、细长条也可以。准备一个砂锅，倒一点食用油，放入葱末和蒜片，炒出香味之后倒入西红柿，西红柿变软，倒入清水，大火烧开，加入蛋皮儿、鲜虾、青菜，少许的盐、生抽调味。虾变色之后就可以上桌。西红柿汤蛋皮儿，秋意渐浓，来一碗，暖胃又舒坦。先来无事试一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